魔镜啊，魔镜，请问谁是这座森林里最美丽的动物？都什么年代了，你还在魔镜啊，魔镜？现在的美女我们都称为完美。啊，我知道了，等等我。那我这样可以称为完美吗？要求死囡仔，今晚你头恰牙牙，你装成这样，下午我今晚都不用睡了，是不是？不是啊，你说完美，不就是已经死亡的美女吗？你这个小孩吼，真不知道该怎么说你耶！明明就是你自己没讲清楚。哼，你这个搞死囡仔，妈妈没教你说讲人家坏话要小声一点吗？对了，你最近有没有听说森林要举办盛大的选美秀？哎，真的吗？那一定很精彩。我们要去看看谁是这座森林里面最美丽的动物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welcome to the Forest Beauty Show. 今晚我们这座森林即将选出一位最美丽的动物，大家说好不好啊？现在让我们隆重介绍今晚的评审委员，也是这座森林的森林之王迅猛龙。佳丽不仅拥有自己的跑车公司，在追捕猎物时可是跑比跑车还快的动物。我们欢迎森林里最有钱的动物花豹。我说花豹啊，你那么有钱，干嘛还要来选美啊？我来选美当然是为了证明我自己啊！证明你自己？是啊，这几年时尚圈里开始流行了豹纹风，常常有一些地方妈妈把我的花纹穿在身上，看起来简直是时尚大灾难啊！你说的是这样吗？我们谢谢花豹，你真正的美丽我们都看见了。接下来让我们欢迎第二位佳丽，人类最忠心的好朋友狗。这位只要平日卖萌装可爱就可以饱餐一顿的动物，来选什么美啊？你怎么可以这样说我啊？我可是应观众要求远道而来参加这场比赛，我可是重金礼聘的贵宾哎，贵宾听得懂吗？贵宾。你好，贵宾，我是哈士奇。你好，贵宾，我是吉娃娃。你好，贵宾，我是黄金猎犬。你好，贵宾，我是……够了，你们实在是太过分了。接下来让我们欢迎第三位佳丽，猫头鹰。我是猫头鹰啊，猫头鹰，你有听到我说话吗 ？Hello， 哟呼，嗨，再不好好练习，今天合作课就晚1个小时下课。我说猫头鹰啊，你们不是要选美吗？为什么还可以打瞌睡？谁叫你们选美活动要办在白天啊？现在是我们的睡觉时间呢。更恐怖的是，我刚刚还梦到我们玩乐团里恐怖的郭老师，真是吓死我了。好啦，现在可以下场好好回去睡觉了。
没关系，各位，我们接下来欢迎第5位佳丽树兰。请问是有在后台吗？欢迎出场喽！到底什么出手啊？在那里，我看到了。好像开始下雨了哎！天哪，好像要下雨了，怎么办？我们快去躲起来！可是树懒还在那里，快跑，快跑！这边躲雨怎么办？没关系，让我来。雨终于停了，这个雨足足下了1个小时啊！幸好雨真的很大又很急，幸好有停，不然这届的选美活动可能就要泡汤了。怎么办？大家都淋湿了。为了参加这次的选美比赛，我可是精心打扮哎。我也是啊，昨天我才去美容院打扮了一下。可以容我说句话吗？在这座森林里，每种动物都是独一无二、无可取代的。不用在乎别人的眼光、别人的想法，只要心里充满爱，我们依然可以看到每位身上独特耀眼的光芒哦。的确，我们每一个人都是独一无二的。只要心中充满着爱，就一定能够绽放出耀眼的光芒。这也是我们对每一根管乐团孩子的期许。我们谢谢他们。好，我们谢谢花豹的小号组，谢谢。我们谢谢扮演狗狗的低音铜管组，谢谢。我们谢谢扮演猫头鹰的竖笛组，谢谢。我们谢谢扮演斗牛的法国号组，谢谢。我们谢谢扮演树懒的长笛组，谢谢。我们谢谢扮演大象的萨克斯风组，谢谢。我们谢谢扮演评审的迅猛龙，也就是我们的打击组，谢谢。以及我们要谢谢今天担任主持人的玉珍、玉如，以及在后台吹奏、伴奏音乐的雨任，以及所有的学长姐们，谢谢。好，我们谢谢这一群孩子哦，这么